竹筏是台湾海洋文化的特色，是用麻竹、刺竹、黄藤制作的。然而，这种有质朴美感的竹筏，目前已被生硬的塑胶管筏取代。台东县南岛社区大学自2003年在东海岸各部落推动竹筏文化的重建。2012年，更从耆老口中得知，过去马兰部落的竹筏也有风帆，可以航海。南岛社大刘炯熙总干事认为，这和考古学者刘义昌教授推论都兰湾是4、5千年前南岛民族迁出台湾的文化核心地点相呼应，因此产生重建竹筏帆船文化的构想。2014年，南岛社大与马兰部落合作，建造第一艘竹筏帆船，在台东市活水湖下水，因操作困难，并未下海航行。这艘竹筏目前典藏在赞助厂商鹿鸣温泉酒店的中庭。2017年，在海洋台湾文教基金会的支持下，南岛社大再造竹筏帆船，特别邀请所罗门群岛最偏远的桃马可岛航海家5人来台。他们带来当地的林头叶，并根据马兰部落流传的形式编织缝制了一片林头叶风帆。这艘竹筏帆船终于在2017年9月下海航行成功。竹筏帆船真的能成为人类跨岛迁移的工具吗？2019年，在台东大学办理的南岛民族迁移与航海文化国际研讨会，波利尼西亚区与密克罗尼西亚区的航海权威莅临参加。他们认同台湾是南岛民族的原乡，都兰湾是迁出台湾时期的重镇，因此与会人员对推动都兰湾成为世界南岛航海文化中心很有共识。位于都兰湾外海的绿岛，被认为是南岛祖先迁出台湾的第一站。但过去马兰部落所做的竹筏帆船只适合沿岸航海，难以跨岛航行。因此，南岛社大乃根据西部可航越台湾海来的竹筏帆船文献加以调整，经过繁复的制作和试船程序，原本预定今年6月中旬航向绿岛，不料试航时发现这艘船仍有船身过重及风帆漏风等问题，必须忍痛拆解重组。为了把握夏季的西南季风，从大武渔港航到阿美族称为塞内亚塞的绿岛，并沿住东岸航向同属塞内亚塞文化圈的宜兰噶玛兰族和北海岸凯达格兰族，传扬亲海爱海的文化。我们希望在7月底前重建好一艘更轻盈的竹筏，并用黄锦的树皮重新编织风帆。现在在南岛民族要大溪地也好，夏威夷或是布林西亚民族都通用这个植物，这些都需要大量人力物力的投入。我们一面赶工，也期待您的赞助，一起参与这历史性的一刻。对，跟一样。